哦，小心小心，这菜我不喝一点我都难受。这旺子绝了！快走快走快走！昨天我们的这个司机给我推荐了一家店，他说是他心目中乐山最好的一家苍蝇馆子，而且必须赶到12点之前去，要不然东西又卖完了。到，就是我这么多人，这会儿才10点多。这个是特色是吧？那个是啥？肥肠哇！哎呀，多大？过来喽！绝望豆花牛肉肠子，我一个人吃不了，我兜着走，打包。这块大，这好，这个牛肉太过瘾。对，哎呀，多盛点牛肉，好，谢谢。吃米饭，吃，从西安过来的我们。你们是开多少年了这店？25。我们的司机说，对面那驾校的人都在你这儿吃。讲究。终于有这玻璃杯了啊！我喝了多少回拿纸杯子喝的，这菜我不喝一点我都难受。来，赶紧让我先倒酒。哇，杯子还是烫，哇，这倒猛了！我随意啊，你们干了啊，兄弟们。没，咱这要卤旺子，那肯定先吃旺子。哇，这旺子绝了！你看这气孔，你看这个夹都夹不起来，看见没？大嘴老说这 Q 弹的这血旺是不对的，你看这个，这是脆的啊！哇，啥叫入口即化？这得拿勺子吃，一碰就碎了，一吸溜进去了，这顺畅。再蘸个这油点尝一下，哇，这旺子太美了。这辣椒油好香啊！四川这辣椒油，把酒都忘了。各位随意，我干了啊！好菜必须得干几杯。来试试这牛肉啊，牛肉和笋干这个搭配很有意思。乐山的牛肉好香啊，特别弹牙。牛肉上面撒的是花椒粉和辣椒面，吃起来味特别重，又麻又辣，还特别顺口。尝一下这笋子啊，很脆啊，这个笋。你们乐山人这个调味调的是真好，味道调的太棒了。谦虚啊，老板。他这个牛肉在那锅里边炖着，但是一点都不柴。盖饭，这碗也不行，我得换个大碗。这饭就要这样吃。哎呀，坐这儿喝酒太舒服了啊！乐山特色啊，肥肠汤，这个肥肠处理的确实干净，里边油全给你取净了，就剩一个皮子了啊。先吃个原味肥肠。说句实话啊，肥肠处理太干净，就没有那个原始的味道了。很溜赞，很香。哎呀，吃的我是一撒的汗呀。肥肠越嚼越香，油去的很干净。干了这碗飘零汤，不要蘸辣椒油吃，要吃的就是这个味儿。喝一口，太爽了。来吃个豆花，豆花这么嫩，他们家的东西真是拿筷子没法吃，油弄一点。嫩顺滑，豆花拌饭绝对好吃，这才叫豆花饭，再浇点汁。这豆花盖饭就得这么吃，这才好吃。豆花一盖，把它调的这个料碗往上一浇，哇，真过瘾。这是我这2天在乐山吃到最舒服的一顿饭。哦呀，上头了。不用嚼，这家店叫卢旺子啊，大家记着，来乐山，我跟你说，千万不能错过，比市里边那些店，哎呀，好吃不知道多少倍，太歪了这家店。